龜兔賽跑，兔子嘲笑烏龜走路太慢，烏龜提議進行一場比賽。狐狸吹起哨子，兔子像箭一樣飛快地衝出了起跑線。兔子回頭看，發現烏龜還在山腳下慢慢地往前爬行。兔子覺得穩贏了，決定在大樹下先睡一覺，好好休息。烏龜一刻也沒有停下來，它滿頭大汗地爬過兔子身邊。烏龜快要到達終點了，森林裏的動物都在為它歡呼。兔子猛然驚醒，拼命狂奔，但是烏龜已經先踩過終點。只要願意堅持到底，不放棄，你一定能獲得最後成功。兔子、烏龜比賽終點，堅持。